What's up everybody, this is Story here, and in today's video we'll be discussing the final games that were shown off at the China Hero Project event. Unfortunately, the English version for those set games had not been posted yet, and so unfortunately I'm going to be removing the interviews from today's video. But we will be looking at the gameplay of the games that the devs are represented for, with description of what the game is going to be about. There's one game that I will discuss about in this video, but unfortunately there's no video of it, so most likely the game is in an early concept form. But I will discuss what that game is thanks to Gematsu from their website. I'll post a link in the description below for the games that Gematsu covered from the China Hero Project, for in case anybody want to look for themselves. Alright, here are the exact orders we'll be seeing the gameplays in this video. The first one is called Withering Waves. It's an open world action role playing video game developed by published by Kuro Games. Withering Waves is a story rich open world game with a high degree of freedom. You awake from your slumber as a rover, greeted by an expansive new world filled with novel sights and newfangled tech. Welcome to the new world, rover. This is an age of struggle. Since the calamity 100 years ago, being hitherto unknown have taken root in our world, sowing discord and destruction. Civilization as we know it once teetered on the brink of collapse. This is an age of hope. Survivors have buried the hatchet with their kin and enemies and start to rebuild from the ruins. They find hope in the glories of the begun days. They erect cities and factories. They sing the praises of restoration. As for you, rover from the beyond, whatever might have led you to your awakening, will welcome you to these troubled lands. Your journey here will cross with many others and will be marked by mysteries and battles. You shall go down as legend, one that will bring you rejuvenation to mankind. And that is Withering Waves. The next one after will be a game called Unending Dawn. A game from Parkia's Fate Studio is a multiplayer open-world action game set in a world ravaged by a massive catastrophe. This disaster has life wildlife transformed into dangerous creatures with the color curse, while the survivors can only struggle for survival in the shadows on the day of Unending Dawn. Gamers are set to embark on a path of connection, confronting the dangers and unknowns of ancient legends, seek the truth and, if any, a glimmer of hope. The game is expected to release on both PS5 and PC in the future. Next, we have Brocade Clad. Guard is a wushai themed action RPG developed by Chengdu Kang Mo Games. If you don't know what a wushai theme is, to kind of summarize what it is, it's like one of those over-the-top martial arts movies. Like if you look at Donnie Yen, the latest movie that came out in 2023, or some of Jet Li's early movies like Fearless. When it comes to like over-the-top martial art moves that have some type of superhuman abilities, I think that's like the best way I could describe it. The best example for this will be Phantom Blade Zero. That's the type of theme game that game is going to be. So if you look at the gameplay of that, you can kind of get a grasp what this game is going to be. The game is set during the late Ming Dynasty, where a grassroots protagonist gets caught in a conspiracy due to the aftermath of an historic event, where personal ingenuity and the help of various forces, the protagonist evolves from a mere mortal to a reliable hero. The player will experience immersive storyline and interactive experience in a simulated wuxia world that features unique gameplay and smooth controls and engaging combat focused on countering and strategy. The game is planned to release on both PS5 and PC in the future. And last but not least is the game that unfortunately there's no footage of as of this moment. It's called Wu On.
is developed by Lingwu Games. It's a single-player action-adventure game available on PC and PS5, set against the backdrop of western regions of the ancient Silk Road. It tells the tragic love story, a royal guard is exiled in a chaotic era. Return to the ancient kingdom of Corinia, which is Lulan, which they're calling it, to find his beloved. The player controls the royal guard and a cursed sand to navigate a perilous world from top-down perspective, and they can harness unique abilities to solve puzzles, experience true-to-life melee combat against formidable foes, and even engage in and win against many battles to defy the cursed destiny. Alright, those are the final games that appear at the China Hero Project. And I'm just going to say this, some of the gameplay that we're going to see is a little bit of rough. So these are early in works games, so don't take them as the final build. There definitely could be polishing when the final product is finished. With that being said, let's take a look at these games that are coming in the future for PC and PS5.两位KOL的操作之下，将会迸发出怎样的一个力道呢？可以说是两个都是美感与力道兼具的角色了。大家真的，大家看看我们，这是右边还是左边的大屏幕吧？看看我这边的屏幕，看看金希到底有多好看。对，我们看看金希跟程黎。露露，咱们俩要给他们好的，没有问题，展示出最好看的部分。你是白蓝，而我呢是白红色。是的。 哇，我们双马尾的金希真的萌度掉粉，是谁能拒绝咱们双马尾的金希呢？哦，我知道你为什么选金希了，因为你也是双马尾。哎，今天呼应上了，<笑>很应景啊！今天的装扮，大家看金希的战斗多帅呀，多帅呀！哇哦，充分发挥了他的这个衍射属性，看看我们的共鸣技能。 nice，帅气长刀，我这边啊，没有问题。露露在那边，我们的默默的展示，长离的这个训刀也很帅气哦。大家看看，我们这边的特效也非常的眼花缭乱，没有反应了。好，没有反应了。对，我们请工作人员帮我们调试一下。 攻击！超帅的！哇哦！露露，我要等一等露露吗？我要等一等露露吗？嗯，可以了，好，没问题。好，OK。那我开始了。好的。那我继续我的展示了。好的。你来不及了。啊，抱歉，不小心把大招扔掉了。哇哦！放大招了。帅的。对，我要先他一步。 互换成了这个龙鳞解放，多帅呀！多帅！哇，我们长离这边也放出了凤凰。没错，火凤凰和蓝龙。<笑>是的，这个热熔属性加持。没错。那我这边的教学，大家。刚才开过一次了，我们再开一次。哇，我们的。 酋长已经率先完成了这个教学任务关卡。是的，好的，我们露露也完成了。那么通过这个教学关卡，相信我们两位以及我们现场的玩家朋友们，我们线上的粉丝朋友们，对于这两个较少的那一位获胜。
听清楚了吗？听清楚了。OK， 那么我们准备挑战，我们先进入到 BOSS 决斗本。哦，我们要从什么难度？60。60吗？对，60级，对。好。哎，那我进入一下周本。好的，来。好，我先进来了。让我们预备。哦，露露已经开始了。对，你还在加载吗？我开始了，啊、我也开始了。哇，我们看到这个 BOSS 还是非常的强大啊，很有一种压迫感。看着就感觉很有难度呢。真的。对，精细操控的就是他哦。哎，注意躲避。哇，这个，哦。露露，完了！等会儿，我只是回了一下头，你这边发生了什么？等会儿，我可以，加油！金希加油！哇，我们的这个 BOSS 决还是很有一点难度的。挑战好的，那么恭喜我们的金希也挑战成功。我真的很好奇，你这我们金希争取赢一局好不好？好，没关系，我金希好看嘛。是的，好看就是颜值王道。是这样的。来，我们先进入到全息无关者。师傅，你真快呀，师傅。来，我们你也推快了吧？我提前推出来了，因为你也太快了。稍等一下，我们金希还在来的路上。是的。OK， 两位都已经进入了。好，稍等我一下。师傅已经到了是吗？对。好，那你等我一下。我等你一下。哎，稍等，我要传送过去。插。那完了。对。稍等，我快速旅行过去。我们进入到的是难度3的这个无冠者挑战。稍等我一下下啊，我刚刚把那个什么信标给取消了。我们看到这整个这个世界的这个地图里面还是做得非常的精致，很细腻。我还不太适应用手柄玩我们的这个明朝，对，可能需要适应一段时间。但是就是给的这个我们用 DualSense 手柄给我的反馈实在是。是不是能体验到？是的，它的这个触感反馈还是非常细腻的。是的。好，我马上就要赶到啦！好。OK。OK。究竟是2-1还是3-0？现在就要揭晓了。3、2、1，开始。我们也是从难度三开始。对，难度三。哇！哇，我们成立这边大招有点帅气哦。看看金希吧，金希也很帅的。换出了这个。看看金希吧。龙。我们。看看金希吧，很帅的。太帅了！萌妹子帅起来真的无敌了。再看看长离这边，哇！我们的这个凤凰也是非常的飒爽。没错，我可以把自身变为剑刃。金希这边的大龙加油！哇哦！哦，完了！金希，小心躲避！对不起你。小心躲避！我对不起你，我作为一个手残。对不起你。我们可以逆风翻盘。哇！我们好像是同时哎。几乎好像是同时。还是我们金希快一点。我要问问现场的观众。1:05和1:11。快一些些，快了6秒。好的，我们艾亚酋长还是在我们第3轮 PK
非常有韧性的，可以说是赢得了一局，好不好？没错，这个比赛结果还是很漂亮的。那么接下来也要恭喜我们两位在我们的这个 PK 赛当中都成功的完成了他的这个挑战，恭喜两位。那么也感谢我们两位刚刚为我们玩家们展示的实际操作。那么在这里想要请问一下，两位刚刚进行的这个游戏下来有什么样的游戏体验，跟我们现场的玩家和线上的朋友们分享一下好吗？露露是冠军嘛，让露露来说吧。那我先说。好，刚才跟那个酱子老师这个三轮 PK 非常的畅快淋漓啊，而且最主要的是这是我第一次用 PS 的手柄玩这个明朝，我觉得它的反馈做得非常的好。你比如说击中的反馈啊，大招的反馈，以及完美躲闪的反馈都做得非常的好，有一种拳拳到肉的真实战斗感，有没有？没错。那我们哎呀酋长有什么样游戏感受？我和露露的感受是一样的，因为其实我平时还是在手机上玩的更多一点，今天第一次也不是第一次啦，就是拿到我们 DualSense 的手柄来进行操作，很有沉浸感。是这样的话会觉得金希跟我有一份互动，是我们之间有一个羁绊连结的那种感觉。对，他所给到你的这种触感反馈是手机给不了的，这样会让人更加的沉浸在游戏世界里面，更有一种临场感和真实战斗体验。没错没错，也会更加的刺激，给予我们玩家不一样的一种游戏体验。对，我们也欢迎大家如果说感兴趣的话可以去到我们的这个国产精品区来试玩体验一下我们的这个明朝游戏，好不好？好的，那么再次感谢两位玩家的参与，谢谢你们，谢谢按压酋长，谢谢我们的露子，谢谢两位，有请两位台下休息一下。那同时也要感谢本轮参与我们舞台环节各位我们的玩家朋友们。那么接下来两点整将会有绝晓带来特别舞台，请大家千万不要错过。接下来的时间也欢迎大家来到我们 PlayStation 的展区进行我们各个游戏的试玩体验，我们下一时段再会。只有一个神明值得敬拜，那就是行于世间的我们自己的信念。让制作人边玩游戏，我们边拷问制作人的这么一个环节了啊。好，我就边玩我们边闲聊吧。嗯，好。这个在英超兄弟玩游戏的同时呢，展示游戏的同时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游戏的这个美术啊各方面都是非常精彩的。不过在最开始我还是想问英兄一个问题，就是咱们做这个项目的这个初心是什么，就是为什么要立这样的一个项目，对于你们团队而言？对，我和我的团队其实一直是在3DRPG 这个大方向上持续进行深耕吧。对，然后也是一直想继续再往这个方向去用我们的积累去创作下一代的产品，然后也是我们自己从大厂出来或者说这样的一些选择，就是不想做一款再是循规蹈矩做一些保守的选择，想去做一些新的东西，然后能够把我们以前的积累再应用起来，然后去给这个市场去给玩家提供更多的选择吧，然后让这个市场进步也贡献一份我们自己的力量吧。
好的好的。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游戏的这个魂系的特点还是非常明显的啊。那么我这边呢，在前天咱们这个游戏正式公布加入中国之星之后呢，我在很多的这个 B 站呀，包括 B 站很多地方的用户留言上都看到，就是咱们这个动漫渲染，就是所谓的二次元和这个魂系的这么一个结合，很多很多的这个朋友都在下面留言，就是不明白这个游戏呢它是瞄准什么样的目标用户在做。英雄对这个话题有没有什么自己的看法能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觉得首先我们作为一款游戏，它最核心的本质肯定是要回归到它游戏的初衷，就是它的玩法和核心的体验。那我们想做绝角这个项目，首先它是会是一款相对可能会有比较操作性和挑战性的动作游戏，并且二次元卡通渲染这是我们的一个划分和对内容的一个表达的形式。然后也可以从我们的画面场景角色来看，其实我们的卡通渲染整个风格都会与现在大家比较常见的一些二次元可能比起来，我们会更重一些，然后其实场景本身也会更写实一些啊，甚至我们角色的头身比也是会更真实写实一点。是的，整个这个画面还是非常的精美，然后又很细腻很逼真的感觉，包括刚刚的打斗这个音效声啊，让人好像心灵这个战场一样。是的。哦对了，刚好谈到这里，我想起来这个咱们游戏赶 China Joy 版本的一个小故事啊，就是咱们这个游戏呢，其实呢在离 China Joy 很近的时候，我们在准备版本的时候呢，这个英超他们团队呢用了很短的时间就完成了 PS 版本的这个制作。不知道因为在很多中国的开发者啊，或者是我们的社区里面呢，大家对开发 PS5 版本呢没有那么了解，英雄你们团队呢刚刚走过这样的一个过程，能不能也请你给大家介绍一下你们在这个短短的一段时间内完成了 PS 版本的开发，你们有什么心得吗？对，这是个很好的问题。其实我们第一次去和包总接触，然后和索尼去接触，其实最初的初衷是希望了解相关我们如何把我们的游戏去就是送到 PlayStation Console 的平台上去。因为可能从我们自己过往的经历上来说，可能会觉得是不是我们是需要有一个单独的一个项目组来制作这个PS5 的这个版本，对，然后可能会觉得这个事情是不是是一个很复杂很困难的事情。但是其实我们跟索尼聊下来，跟包总接触下来，然后以及我们实际去做这个版本的过程中，我发现其实这个可能大家中国国内开发商或者团队都还是缺乏一些对这方面的一些认知，或者说有一些先入为主的一些概念，就觉得这个事情可能我不太会去主动去了解去接触，或者少一些渠道吧。但实际接触下来，其实我们会发现就是现在去做 PlayStation 这样的一些版本其实已经是非常便捷的一个事情。我们的团队大概在拿到一些测试机开发机之后，大概花了不到一个月时间，其实这个版本我们就已经出来了。对，并且其实如大家所见，它的各方面画质表现性能其实我觉得不输于我们PC 上的一些效果。对，是因为呢我自己呢多年在开发 PS 游戏，那么像他们这个项目组这么快熟悉 PS 的开发，然后做得这么快，本身呢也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结果。因为我个人感觉呢他们是比我预期还要完成的都要快。那么Coco 你也应该看到这个游戏的它的这个动漫渲染呢跟别的二次元游戏呢是有一定区别的，就是它会有更多的细节。对，我觉得它的这个画面就很细腻，包括整个人物的这种质感还有各个角度它的一些外观。好好，那么我们也来问一下这个咱们这个英超他们这个团队在做这个美术的时候，在这个二次元的这个赛道已经这么卷的情况下，那么为什么英雄你们我能听出来英雄对自己项目的这个美术是有相当的自信的，能不能给大家介绍一下你们团队这方面的一些积累和心得？我们其实团队的大部分成员核心成员都是
从网易出来的，然后也有来自完美腾讯或者字节跳动或者其他的一些游戏互联网公司。然后我们自己其实是在开放世界，然后包括我自己个人，最早在网易荒野行动海外版的项目组，其实这是可以说得上是国内第一个去接触开放世界底层的这样一个技术的项目组。对，然后我们其实一直在做无分大世界这样的相关的一些内容和产品吧。然后卡通渲染其实我们也有好几个项目的一些积累跟经验，所以然后做这样一款产品项目的一些积累跟经验，所以然后做这样一款产品以及效果去做了一些对比和调研。对，我们自己也会有一些我们自己的理解，其实会看到我们角色的金属质感包括这些其实都会更加相比更扁平化一点的卡通渲染，我们会更加立体一些，更接近写实这样的一些效果。是的，而且我觉得刚刚打斗过程当中的姿势特别的帅，尤其是最后那个抬脚一踢，对，帅爆了。是的，是的，这个游戏的在战斗方面呢，我觉得是很有特色。刚好咱们说到这一点，然后英雄啊，这几天呢，我们有很多试玩的这个朋友在展台上呢，当然这个游戏我们是在中国之星的这个区域是有试玩的，也欢迎大家来体验。那么英雄，我们有很多的用户反映呢，是不是游戏有点难？那么呢，你这个问题可能有点 tough， 有点难回答，但是不知道你想跟用户，我们的潜在用户说一些什么呢？关于它的难度方面。首先现在我们展示的体验的这个版本，其实它是一个可能玩家在实际游戏中相对后期玩到的一个关卡或者区域吧。对，然后它本身的确是会相对在游戏中也是比较偏难的一个阶段或者难反，然后我们肯定会在正式的游戏过程中通过新手或者一些教程，让玩家有更快的更多的一些熟悉和上手的时间。然后另外作为一款动作游戏，我们其实还是希望它的战斗，就是最核心的战斗，它就是有足够的乐趣的，它不是单纯以自己表演打得怎么样简单怎么样上手爽，那还是希望有一些难度，然后作为战胜强敌后的一个反馈。好，那我的理解就是简单来说，就是英雄这边认为呢，就是这个项目呢，他们的会给核心用户提供比较大的空间去发挥，同时呢，对于刚进入动作游戏魂系游戏这个领域的玩家来说呢，也会找到一些自己的办法来往前走，这个游戏的进度也能完成内容。英雄，我的理解对吗？大概是这样。对，是的，我们还是希望，因为其实用户的操作或者水准，我们也知道这是非常复杂的，很难说就是我们一定是就是满足就是所有用户然后但是我们还是尽量是希望去能够通过一些更多的开放世界也好，各种的途径，能够让很多玩家都能够找到适合自己的一个玩的方式吧。对，明白明白，可以说对于各个层次玩家都非常的友好。对对，是的，因为动作游戏上手嘛，它的学习成本还是比较高的。对，有一些可能会对新手不那么友好。对对，现在呢，就是在这个在整个咱们的国际范围内呢，动作游戏呢是一个很大的品类。第二点呢，就是我个人觉得，从投递到中国之星的项目来看呢，大家开发者还有用户呢，我的体验是对冷兵器的战斗呢是情有独钟的，特别多。是的，它的这个，而且刚刚这个冷兵器交手时候的那种金属声，听着就让人很有感觉。是是，这是很重要的一块。对，要不我们让英雄往前推一推进度吧，让这个英雄把那个至少要打跟 BOSS 战要打吧。好，对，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大 BOSS 这个真面目。如果英雄被 BOSS 击败了，那么我们可能要考虑一下这个是不是真的有点太难了。对，希望不要翻车啊。然后这个我自己这两天的玩家试玩情况，我观察下来，现在目前这个试玩版本的最终 BOSS 还没有人见到二阶段啊，的确它是一个比较有难度的一个。哇，这个建筑感觉有点哥特风，很暗黑哦。对对。
这个咱们看到这个环境叙事在这个游戏里面还是比较明显的，在不同的地方美术风格呀、墙的纹理这些，英雄对这个游戏的叙事设计有没有什么可以跟大家分享的？我们作为这样一款二次元的项目，首先角色和叙事肯定也是我们很核心重点要去关注去去展现给玩家的东西，然后我们的所有 BOSS 都会有比较他自己的一些独特的一些故事，然后大家可以在后续正式的版本或者玩法中去发现一些我们版本或者玩法中去发现一些我们去发现一些我们很炫目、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英超呢有时候会换这个角色，哎，他会这个有些不同的办法啊、哦、是的，这个动作很丝滑，哇，哎，英超又换角色了啊，这个是拿长枪的这个角色啊，这个大招有点炫酷，顾不上说话了啊，这个还是有难度的，是，实在不行等会儿还可以来第二次，希望不要翻车，很沉静哈、啊、这个观战，是，哇，翻车了，翻车了，翻车了，现在是第二阶段了对吧？对，我们要小心躲避，哎，碰大了一个，刚才那个没大招，没有那个啊、嗯，翻车了，翻车了，没事没事，技术性翻车。对对对，英超今天没有击败这个 boss 啊。没关系，这说明这个 boss 还是有一定实力的。我们就让英超兄弟再来一次吧，啊。嗯。因为咱们第二阶段的技能没有放全，大家等会儿可以去看一下。是的，其实我们还在保留实力。对，其实展台上的同学呢，到现在为止，我们看下来还没有完全击败这个 boss。所以说还是很难的，还是有一定可玩性的、啊、对，啊，我觉得这个交战的画面真的非常的养眼，是它有一些这个运镜呀，包括它特效，相对呢这个游戏呢它是相对细节做的比较多的，大家可以看啊，这个地面啊这些光照，它的细节其实是比较多的，所以呢这个是跟一般的二次元游戏还是有明显的区别，对，他们的这个动作啊、招式啊，非常的丰富，而且很华丽。是。哇，厉害了！漂亮，哇，嗯，漂亮，好炫酷，好，又进入第二阶段，嗯，有一种很强烈的奇幻色彩，是，漂亮，
胜追击，这一波是好机会。哎，这个 boss 很顽强啊。漂亮，是。恭喜英超同学击败自己团队设计的 boss 终于击败了。我们看到刚刚可以说是一场酣畅淋漓的，可以说是鏖战了哈。是这个 boss 我觉得战斗力还是很强的。对对，这是我们应该目前相对是比较难的一个 boss 制作，比较难的 boss。 而且我觉得这场雨帮咱们遮掩了痕迹，一路上人吃马嚼，总会留下手尾。你那帮鹰犬的手段，要么当咱们是杂草不管混，要么咱们喝酒这功夫就得被绣春刀砍了脑袋。府司办案，交出来。我们在接下来这个环节继续拷问启飞同学，同时呢也看在咱们这个刘启飞同学的实际操作水平怎么样啊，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其实从刚刚那段宣传片当中，我就感觉好像在看一部锦衣卫题材电影一样，有这种东宫有千总大人，非常的这个剧情很吸引人。是的是的。那么说到这儿了，我们这边呢就是在启飞同学边展示的同时呢，我们还是问一下咱们这个代号锦衣卫这个项目的究竟是为什么要立这样一个项目。您这边觉得，启飞同学您这边觉得这个立项的初心是什么，能不能请你给大家介绍一下。其实我们一贯以来一直坚持我们的一个立项初心的核心呢，就是刚才说的具象化呈现一款武侠元素的这样的游戏。其实主要是两个点嘛，第一个是那个为什么要选武侠，第二个是为什么要选择具象化呈现武侠元素这样一个角度这样事情。然后因为我个人呢一直以来都非常喜欢这种武侠里边的各种元素，然后从小也受影视啊包括小说的这种熏陶之下，包括我特别喜欢像那个徐克老师做的那种角色的刻画那种能力特别强，也特别喜欢胡金铨老师做的那种江湖那种氛围，当然了还有金庸老先生做的那种构建的那种大江湖的那种感觉。所以说我一直想在游戏中体验到这里边所呈现出来的各种主要的那种江湖元素，因为武侠这个题材是非常难做的，它里边有一个侠的这样一个概念上的东西是非常难捉摸的。然后这个东西其实中国人都有自己的理解，那这在这方面呢，其实我们觉得还是
就是说学无止境。那么我们就是从浅的地方也是进行一个学习或者说是探讨，然后我们就从元素入手，然后去呈现。那为什么去选择去做那个具象化的一个角度呢？就是因为这方面的东西，因为像这种飞檐走壁啊，像这种武学的那个学习啊，还有那个这个人如何变强，他们怎么过招的，甚至于说一个侠客在酒楼里边是如何点菜的，这些东西我都想非常确切的知道他们食堂是怎么做的。那么我们也在研究这些东西，所以说这个角度也是我们觉得当前在市面上感觉体验不到的这些东西。那么我们就是想要尝试能不能填补大家这个对武侠这方面期待的一些遗憾，所以说我们就选到这个角度。然后另外一方面是差点被发现另外一方面就是说具象化呈现游戏的各个元素，其实对于我们开发者来说也是一种挑战，因为它会对交互方面和画面方面都会有一定的就是要求，你才能传达到位，也有一些代入感的一些需求，所以说也是我们开发组对于自己的开发能力的一种考验吧，有道理，也是我们提升自己的一个目标。是，毕竟之前像这种武侠的游戏也是非常少嘛，尤其是在这种 3D 的这个展示下的特别少。而且我觉得对于武侠类的游戏来说，就是打斗的场景好设置，包括这个动作姿势好设置，但是你要呈现出其中的这个大侠风范，这个侠味儿，这是很难传达的。确实确实，启威，你看你要不要给大家展示一下一些这个游戏的特点，要不先来个一两分钟。对对对，我现在就是在我们的这个试玩关卡里边，因为这里边主要是我们关卡里边主要是除了战斗之外呢，给大家呈现的主要是这边的一个潜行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方式。因为所有的楼，包括我们看到这边有两个人，那么通常情况下，我们如果走地面上的话，他一定会发现的，因为他们面对面这样的，那你很难就是直接就是处理掉他们。但是像我们这边飞檐走壁的话，我就可以上墙上飞起来。对，我可以找到一些比较合适的一些角度，他们看不到我。哦，很丰富。对，就从这边，哎，我从上面就是进行一个。啊，找一个角度啊，这个有点难度，其实还。哟。哎呀，失误了，不好意思啊。看出来了。就是可以，你的路线可以更加灵活一点。然后我们战斗的过程中呢，可以看到有一个黄条比较重要，就是你可以进行一些防御啊，弹开敌人的攻击。然后如果我们还有个拉刀的行为，就是说在弹开的时候，如果你推了一个方向，可以把它拉到一边去。然后如果是拉刀把它大架空的话，你就可以进行处决。玩法很丰富。对。好，那我们还是继续接下来问下一个问题。那么因为咱们相处的这两年多时间内呢，我觉得咱们这个游戏的质量提升很快，而且呢可以说是有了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大的进步。请问一下能不能给咱们线上和线下的这个朋友们介绍一下，就是你们团队是如何做到这一点的呢？尤其是从一个6个人的团队开始做到现在，然后呢你们是怎么样做到这一点的呢？其实大家都知道，我们团队其实是从很小的团队逐步成长起来的，然后能够去驾驭或者说去开发这样的产品的团队，其实在国内目前来说是有一定的，是很难得的。其实我们一步一步把人给聚起来，其实是需要一个过程的。然后这个过程其实我们也是不断的在向外啊，也是要寻求一些反馈。然后这中间其实可能有一些时间点并不是那么合适，但是也给大家看到了一些东西，是这样的。然后是我们人员呢，在前段时间呢逐步的也到位了，所以说有些工作呢也可以就是很快的，然后开始去处理了。然后另一方面呢，游戏嘛，开发它其实是一个工程的事情，它不像写作文一样，多写一个字你就多了一个百分比这样子的，所以说它是有一定的章法的。那到了一定节点的时候呢，其实你的开发其实某些模块到达要打磨的时候，或者说可以有一些面貌呈现出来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相对来说就会好一些。像我们现在就是战斗进行了一定的收敛，可以给大家看一看这个效果，就这个样子的。嗯，明白。咱们要不继续再推进看一看。好，我现在就是拿了捡到了第一把武器，所以我的攻击招式整个套路就换掉了，现在是一把刀。嗯，可以看到我现在就直接用，因为我们这个角色定位其实是一个高手，所以我们就直接把他身上的所有武学都解锁掉了，所以说他拿到一把刀之后，他就直接可以用这把刀的武功。
可以看到他那个体力空了之后呢，就没有办法进行防御了。对，这个游戏里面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就是说它有很强的一个武侠风格的一个成长元素。那么呢，它的内功啊，还有这些武器，其实都是非常多样化的，也可以相当进行一定程度的一个组合。那么，不过呢，这两天我在展台上观察了一下很多这个玩家，他们有些呢就是反馈这个游戏有时候会有点难，咱们怎么样在设计里面，这就是可能会考虑到这么一个内容的升级，同时也让我们一些可能动作游戏的苦手也能在游戏里面有比较好的体验呢？不知道这个启维有同学有没有考虑过这方面的一个问题？这是个非常值得一说的问题。对，因为我们系统上来说是相对来说有一定的复杂度的，主要分两个部分我们来处理这个问题。第一个呢，就是首先可能玩过我们游戏的玩家已经感受到了，我们的操作上其实带有一个各方面，比如说弹反呀，或者是闪避无敌帧，或者你的操作其实对操作的要求是拉得比较宽的。我们的弹反判定长达0.33秒，很长。对，很长。也就是说我们是其实对于操作的上限上要求其实并不高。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场景中其实有一些不像是锦衣卫的人啊，这个其实就是我们阵营不一样。如果你觉得苦手的话，其实是可以像个泥鳅一样把他们拉到一块儿啊，让他们进行混战是没有问题的。还有这种关卡其实有很多种方式，然后我们更多的其实是在对于招式的理解上。你可以看到我们更推荐其实用你的武学招式来进行一些机制上的利用，就比如说我们这个剑法，你可以看到这边其实是有一些帧数表，可能玩格斗游戏玩家可能会清楚一些，像右下角那个蓝色的区间，其实是你当你释放这一招的时候，那段区间是带无敌帧的，也就是说你在应对别人的一些招式的时候，可以直接用这个招式来去应对，躲过别人的招式的同时能够打击别人。那么我们更加鼓励的是从知识层面去掌握一些东西，然后形成一些碾压，就是你是一个武学大师，你这个玩家真的本身就很了解这个东西。其实玩家在玩这个过程中，等于他们就像学武术一样，对这个 对自己的能力，他也是有着这种隐性的成长在里边。对对，因为我们尽可能的还原武侠的认知嘛，所以学习武功有很多种途径，比如拿到秘籍可能就直接学会了，但是老师呢教你的那种，他可能会考察你，你填一个帧数，填对了你就会了，或者说你看到别人用过这个武功，然后你就会记下来，当你这个帧数填对了之后，你自然就学会那一招了，是这样的。也就是说不只是这个角色学会了，其实你这个玩家也会学会了，掌握了武林秘籍。对，是这样的一个方式。当然我们还有非常非常重度的 RPG 元素，就是内功的修炼，它可以提升你的数值。我们提供了三个内功。好，真的不错啊。要不咱们击败这些之后，咱们在这个往这个 boss 那个走的那个路上，咱们过会儿也谈谈叙事。等你把这个两个击败就好了啊。好。啊，我来浑水摸鱼一下啊。对，这两个应该是精英吧？对，这两个精英，我现在因为他们在混战嘛，所以我就把他们俩拉到一块儿让他们打，然后我就坐收渔翁之利嘛。我觉得这种玩法还挺有趣的。是，已经很难了，其实这两个。算是用了点计谋。是。像这个破招，就是在敌人攻击的过程中，在他非正面造成了伤害，那么就会直接减空他的所有的体力，那时候他就非常被动了。所以说，一对多的时候要非常小心。嗯。我觉得这个游戏在设计上还是有很多有巧思的地方，是，包括这个让敌人之间互殴和怕被敌人发现，从这个墙顶来翻檐走壁，就是很多小巧思的细节哈。对的，对的，让人觉得很用心。是的，这就您说，哎，可以看到这个敌人其实也是会走刀的，他的操作其实跟我们玩家一模一样的。对，这个敌人并不笨。只有遇到的这个敌人有点难度，才会让我们在克服他的时候有一种征服欲。对，这种类型的动作游戏呢，就是它对于这个战斗的这个胜利啊，各方面的这个成就感是非常强的。对，它不是那种白痴敌人。是。我觉得这样子的话，就是像我刚才就用了一个带有弹反判定的方式，顶掉了他的攻击，然后把他打飞这样。
这样的话耐玩性就比较高。是。好，这样就把它杀掉了。好，那么咱们就往 boss 的方向走吧。啊，可以可以，我直接调出来一个好了。啊，也行也行。不过在这个之前呢，就是也希望您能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游戏的故事背景，因为呢，就是很多这个媒体朋友啊，还有一些玩家呢，他们在问我，他们说这个游戏的叙事，他们想了解一下，因为呢，现在咱们在这个咱们这种国产的武侠游戏里面，大家也很想了解到，就是比如说我们到底是大概讲的一个什么样故事，但我觉得在不透露太多这个深度剧情的情况下，能不能请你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大致可以概括的这样来说吧，其实是一个明朝末期的时候的一个比较草根的一个这样的人物，明白，他机缘巧合之下卷入到了一个大事件当中，然后整体的一个节奏大概像有点像英雄三部曲那种感觉，就是这样一个角色，他一开始卷入大事件是只为了让自己能够存活下来，然后经过事件的一些阴谋啊和一些事件的拨开，然后自己有了一些担当，然后到最后形成走到一个大侠的这样一个角度的这样一个故事，要拯救国家了。对对对对对，游戏里面的角色，他的性格呀、啊，他的对这个三观啊认知，其实他也是在成长。对的，玩家和他一起来面对这样的这个不同的故事，比如说任务，来经历一些事情，来获得成长，对吧？对对对对，好，了解了。那请接下来我们请这个启威同学来表演吧，就是、啊、但也有可能会被击败啊，咱们看一下启威同学的水平啊。哦，没有在这么多人面前就是打这个 boss， 我就挑战这个邓阳千户了，因为今天试完玩家大家都笑了，斩落了很多玩家。好，我来挑战一下，我先用这个剑法来给大家示范一下，像这种比较重的这种招式，如果了解的话其实可以用一些啊，这个我被他弹掉了，尽量去牵制一下，拉开一点。哎呦，这楼崩房了！哎呦，还是很有压力的。加油！这个 boss 这两天在展台这边可是击败了不少玩家。哦，是吗？啊、哦，是的，就在那儿。那是一个相当有点难度的 boss。对。哎，按错了，不好意思。还是要小心一点，还是很危险的。这个打斗姿势好炫酷啊！是。尽量用一些招式来进行力回。哎，漂亮！哎，喝口药，喝口药。对，还是稳一点吧。哦，这个 boss 身材也挺高大啊，近身的时候才发现。对。还是有一点压迫感的。我把它推开，用我们刚才弹反所带来的这个黄条来恢复一下血，这是我们的一个内功特技。是。大家体验一下这个，其实这里面细节很多啊，这个战斗就是刘启威同学呢，他有很多破招的情况。像这招就是把他的一个破绽给打掉，哦，让他进二阶段了。对。现在他有一个 buff， 就是没有办法防御。哎，对，我就想说第二阶段之后我们的攻势明显主动很多。哎呦，这个就是判断错了。这个 boss 很顽强。哎呦，失误了，不好意思。我再来一次啊！加油！大家注意啊，这个就是破绽。对，启威已经被击败一次了，大家看一下数据、啊。对，大家可以帮我们启威老师数一数。这样我就压着他打一下。回一下血啊！
像我们连招当中的给的间隙其实是比较长的，也就是说其实可以等的。哎，回一下血。这个 boss 真的不好打，太顽强了。对，这游戏的魅力也在这儿了，就是你得判断对方的招数，然后做出适当的反击，然后也有主动进攻的方式。所以说呢，从战斗的角度来说呢，乐趣十足。是需要你去动脑子去判断，不是一个傻瓜式的战斗。耶、不容易啊，一个非常有含金量的这个挑战胜利，非常的厉害。And that will be the end of this video.What do you guys think about the games that we saw for the China Hero Project? Did any of them pique your interest? Or could they be games that you could get further down the line? I would like to hear what you guys think. To me, I kind of like what I saw and I can't wait to see more of them in the future. So with that being said, I'll catch you guys in the next video. I hope you enjoy your weekend and I'll catch you in the next one. Peace out.